就是事情就跟这个大家看到的是一样的啊、哦，所以呢，非常感谢大家非常非常多的祝福。那那个微博的那个按赞的人数已经超过50万了，所以我有点吓到这样。然后我非常开心。然后现在就是正前往人生的下一个步骤走。然后我会努力做一个这个好男人。对，谢谢大家。啊，我们就是这个工作的关系嘛，就认识了这样，然后就觉得相处之后觉得这个个性非常好这样，所以就觉得应该是特别的人。对，就是善良嘛，然后这个开朗这样，就觉得很好。对，所以有像制作人说他其实是你多年的铁粉嘛。对，这个算是吧，这是很实在吧，因为都一直很忙嘛，然后所以就是那个状态是有点像在谈生意了，对，就比较像在谈生意，就说你有没有时间？然后米果就说我有一天有时间，然后他说那我说那你有时间吗？他说他那个会议。不知道就是有一个会议要开完了，应该也有时间。我说那都有时间，好，那就我们就决定在这一天签约好了。对，所以就比较像谈生意的方式。对，就因为他也很实际的一个人嘛，所以我们没有什么太浪漫的过程这样。对，因为那个还是希望可以那个一起就是生活。对